晚上一起到屋顶去看看贼星许愿，好不好啊？哈哈，你又想考我了，贼星就是台湾说的流星吧？哎呀呀呀呀，猴子你好厉害哦，连这个词儿您都会，我甘拜下风。哈哈，不过我们这边常常说贼星该拜，要我对着贼星许愿，那会灵吗？